各位亲爱的师兄师姐，大家好！熏法安心读书会每天为您分享熏法相心得。今天的主题是《愿为世间说地理》第1001集，我是维智。经文：度脱于我等及诸众生类，为分别显示，令得是智慧。若我等得佛，众生亦复然。这里面的我等啊，是指天人为主的啊。因为这时候大通智胜佛特别为天人说法，因为他这个一做十小劫的时候，哇，这天人都来护法，所以这个他初定啊说法的时候特别为天人说法啊。那这个天人认为说啊，这个世尊你的法这么好，可以让我们得度啊，得到解脱，得到救度。那也希望这个众生类啊，其实都可以得到啊，这个同样的这个度脱啊，而且为这个不同的众生啊，像天人啊、人啊啊，这五道四身的众生分别显示，都能够得到佛陀的大智慧。啊，若我等得佛，众生亦复然。啊，像我们天人能够得到佛陀您的大法，能够成佛，那希望众生也能够啊。一样，所有的众生都能够成佛，其实这也是佛陀的大愿啊。那为什么这里我等解释成这个天人啊？我们来看一下前面的文啊。其实这段重说寄言有没有？四雄无等伦，百福自庄严，得无上智慧，愿为世间说啊。再接度脱于我等及诸众生类啊，未分别显示，令得是智慧。若我等得佛，众生亦复然，是这样接的啊。那这个前面。这一章文的前面就是十六王子，好，这个祭赞佛意，劝请世尊转于法轮，有没有？哎，他用祭诵来赞叹佛，大通智胜佛，那劝请世尊转于法轮，那这个世尊转法轮有没有？劳役怜悯劳役诸天人民啊，以诸天人民为主先转法轮，先说法啊，所以这段上人把它解释成，好，这个我等的时候，这时候哎，在这个。祭赞佛语，劝请世尊转于法轮啊，所以佛陀说法，因为他刚初定嘛，初定这时候旁边都是什么？都是天人为主啊，那还有十六王子这些等等啊，所以为他们说，所以这里的我等啊，就可以解释成啊天人，上人主要是这样解释，但是所有的众生类都是佛陀要度的啊，所以这个在这个重说寄言的时候啊，也提到了啊，几诸众生类都要分别。未分别显示，都要得到佛陀的大智慧。好，那这个若我等得佛，天人也觉得虽然我有福啊，那我也得护法，可是我也希望众生都能够啊一起来成佛啊，这是非常伟大的一个胸襟啊，这样的说法。好，来看上人的这个手札，佛为世间第一。最尊是雄，两足有情中，最高无等伦。福慧悲智相契，具两足尊，天人瞻仰，心庆尽得度脱啊。那这里面你看上人的手札，这里面在讲什么？就是第一个讲四雄无等伦，有没有看第一句的最后砍四雄？那第二句的最后砍无等伦啊？因为这边断句断成两行啊，所以你看。昨天的文啊，他上前两句是帮我复习昨天的文。昨天的文是不是有提到四雄无等伦，百福自庄严？好，那得无上智慧，愿为世间说。那到今天才提到度脱，所以度脱，那为什么是佛陀的大法啊？可以度脱于我等及诸众生类，哇，通通可以得到这个大智慧，可以成佛啊！所以上人的手札啊，第一个帮我复习昨天的文啊，就是。四雄无等伦这一句，还有在解释，哎，为什么这个四雄就世尊啊，就佛陀的法，哇，这么厉害啊，可以让大家得度，有没有？那最后两句，最后一句，你看天人瞻仰，心庆尽得度脱，有没有？所以，因为那时候刚初定说法都是天人啊，因为天人在他一做十小劫的时候都护法，是不是这样？心庆尽得度脱，可他们也会。这个希望所有的众生都能够得度，好，所以这个是上人的手札的意思啊。他提到佛是世间啊第一最尊四雄，这是帮我复习。两足，两足就指人类，我们人类就两
两只脚的这个动物，这样在两足之内，我们算是两足的有情众生之中最高五等人，那是就可以成佛了。如果成佛就变成最高五等人，没有再比佛更高的的这个两足的有情。那福慧悲智相契，我们也常常说福慧两足尊，那福慧要跟这个就是悲智都要相契，这个起悲运智之前也都讲过了，这悲智双运等等，就福跟智都要修两个都要修到一个程度，这样也是叫做两足尊。所以两足它有两个意思，一个是就是像两只脚走路的动物是两足，叫两足有情。另外呢，福慧双修这个悲智双运，这福慧两足尊这个也是两足。那天人瞻仰因为天人他护持佛法，那佛陀给他说法，他就很非常的高兴心庆可以得到度脱那他当然希望众生都能够得到度脱这是很妙的一个手札契这两天的文那我就写了这个一个特殊的公式因为今天上人提到后面这个世西坛、世界西坛、为人西坛、对治西坛、第一西坛，那有引用这个古代大德的解释或是佛学词典的解释，那上面有开示，待会来讲这个。那我先跟他讲因为有这个世西坛就是佛陀说法他要符合世西坛，所以他能够让有没有让这个不管是天人或众生都能够什么心庆尽得度脱。他为什么这么厉害，能够让这个众生天人啊众生都能够尽得度脱呢因为他说法有一个公式非常厉害的，叫做四悉坛，四种法让众生这个悉普遍的都能够成就都能够成佛所以我这边写个 D 等于 function of G PSO 这样这很好记四悉坛对，就第一就是 Dharma 就说法度众，说法度众你是什么，是由世界悉坛、为人悉坛、对治悉坛、第一悉坛四个变数所构成的一个函数 function of 世界悉坛就是 global people solution 跟 one 这样四个变数所构成的一个函数所以我们说法度众的时候是为了成就众生，那世界悉坛的意思就是世界这么大你要度谁，要把握因缘，遇到谁就度谁有因缘才能得度那当然要看他的根基等等那为人悉坛就是你要付出爱心等等，要关心他看他的需求那对治悉坛就解决他的问题真正的法对治他的问题像今天会待会会举贪嗔痴那要怎么对治等，不止贪嗔痴，各种问题，贪嗔痴慢疑各种的祸无明烦恼怎么解决再来要把第一悉坛就是把正法传承下去，所以你看说法度众是为了什么，成就众生，成就众生要把握因缘，付出爱心，解决问题，正法传承蛮好记的你如果记英文的话，四悉坛怎么记，就 GPS GPS 就是定位嘛。今天刚好也提到一个迷路了，他们从德本要到伊丽莎白港去就迷路了，好，那需要 GPS 那 GPS 还要正确这个one就第一悉坛就是正确的法要传下去第一就是你符合佛陀的原来的最初的意思，叫第一，就正，我把它用正法传承，这样比较好，比较容易记一个大法，正法正确的传承下去所以这样大家就懂这个这个 很好记，所以以后你就会背 GPS 加个 O 就 one 这样就是四个悉坛世界悉坛 global， G 就 global， P 呢就人嘛为人悉坛你要顾虑到人的部分也要付出你的爱心，那对治悉坛 solution 要解决他的问题提供 solution 提供的法要能够解决他的问题那把这个正法传承下去那我们来看这个解释世界悉坛我念一下由于众生根器浅薄，故佛随机所欲要闻，为之次第分别而说法，令生欢喜，是名世界悉坛那这个是古文解释的，有时候第一个想要看他的根器是高还中还低对不对，然后呢
啊，要 有次序的啊，很有次第的啊，从浅到深来说法。总而言之，说法要让他欢喜啊，这个是很重要。可是他这个 key 啊，以前我就在想，世界这个 key 到底是什么？那上人说，在全世界中啊，你要说的法都是要随顺根基，还随顺因缘。像我自己也当讲师当了几十年啊，后来就发现真的是随顺根基，随顺因缘。没有因缘，你根本没办法说。比如说人家有因缘，哎，跟你有缘，邀请你啊去讲课、去说法、去分享，你才度得到啊。所以就是要什么？我说要把握因缘。哎，上人说如果有因缘就要去，是不是这样啊？所以我也是把握这样的原则啊。当然，所以一个是因缘啊，那一个就是哎，看他的根气是上中下啊，先跟他讲初阶的啊，还是在跟他讲比较深的啊，等等，看他需要。再来为人希谈啊，佛欲说法，必先观众生机器之大小啊。这个机器就是根基跟根气的啊，树因浅深，好称其机而为说法，令生正性，增长善根，名为人啊，名为人希谈啊。那有时候我就在想，哎，为人希谈跟世界希谈有时候不一样，都要看他的根，一个是看这个根气浅薄，一个是观众生跟机器大小啊。那其实它的差别，后来上人就把它拉出来，你看，为一个人，我们要去成就他，就要去净化人性，所以要把爱传下去啊，等等，就是把这个啊，你要有爱心啊。所以一个是第一个，所以世界希谈比较偏啊，有因缘度他啊，当然要看他的程度啦。可看他程度以外，再看深一点啊，哎，看他的因缘啊，还有，所以第一个是令生欢喜，第二个是令生正信啊，让他相信啊，让他善根增长啊，等于替他考虑更多一点啊，等等，好来成就他，净化他。在对治希谈，那当然法传出去啊，众生的这个问题你要帮他解决，众生的心病就要心药来医啊，啊，有法药来医啊。所以如果是贪欲的人，你就教他不净观啊，就是嗔恚爱生气的人教他修慈悲观啊，愚痴的人就教他因缘观，要不然你下辈子可能做不知道做什么，堕落三恶道啊，等等，好这样。那无名诸病啊，说此法药故，故名对治希谈。对治希谈是偏事情的啊，你要对治啊。那为人希谈是人的，你要有这个情感，好，然后有这个把爱传下去。世界希谈是看因缘啊，等等，好，令生欢喜，令生正信，然后呢，解决他的困扰啊。那第一希谈就是说，为佛之众生善根已熟，即为说法。好，令其得悟圣道，是名第一希谈。最后呢，这个大法，这个圣道，这个菩萨道啊，这个菩提大智道，他要能够悟，要能够去实践啊，法要能够入心，才是真正的身心解脱，才是真正人间的道啊。他要得到这个法，得到这个道，这样。所以这个四希谈啊，这个很有意思，就是说以前这个很久以前我就学了，可是今天啊，一次又一次的听法，一次又一次的去思考。啊，那上人也把它讲得很清楚，哎，今天我就，哎，理解的比较清楚，所以就写了这张公式啊，给大家做参考啊。那大家如果用心听啊，应该知道它当中的差别啊。这几个变数，这四大变数都要考虑啊。世界希谈、为人希谈、对治希谈、第一希谈啊，都考虑的话，哇，就是佛陀就是这样在传法。所以为什么佛陀他是四雄，他有大力量。上人说这个大力量啊，不是比文比武的，而是这个法的力量啊，这很大啊。那爱的力量也很大啊，智慧的力量很大。好，所以上来这段手札在谈啊，为何佛是四雄五等轮？有没有？昨天的文有提到这个啊。那因为他已经什么福慧悲智啊相契，具两足尊，可以让天人尽得度脱。好，所以你看最后一句不是天人瞻仰啊，心庆尽得度脱。那当然众生也要能够得到度脱了，在后面的文啊有提到。我们来看上人的这个开示。佛为世间第一最尊四雄啊，大家都会用最尊敬的心来面对的佛啊，时时刻刻恭敬啊，因为一个大觉者出现在人间，这是非常稀有的啊，而且很久很久才有一尊佛出世啊，这是不是很难得啊？所以佛当然是最尊最贵的啊。
那什么样的人格能够称为大觉、啊、是称为佛呢？就要具足智慧，还有、啊、要有智慧福德、啊、就福跟智慧都要有，而且一切智道种智一切种智三智要合一、啊、能够与整个天体宇宙、啊、都能够融合、啊、这融为一体。我不清楚，我不了解，一切一切道理都懂了，这样才能够成佛、啊、所以这样一切道理都收纳到他的 本觉慧海里面去，这才能称为大雄。所以你看我们寺庙里面是不是就叫大雄宝殿，那我们这里叫四雄，世间的大雄、啊、出现在世间的这个、啊、大雄、啊、这要能够达到这样的境界、啊、才可以称为四雄、啊、所以四雄无等伦、啊、那这个他是人间、啊、最尊无上、啊、他称为有大雄大力的大世尊、啊、这里就我刚才提到他有这样的大力量，不是说、啊、比文比武的，是因为他福慧两足尊、啊、我昨天有提到说、哎、昨天就对这个四雄的大力量很有感触、啊、你去想想看，上人也有大力量、啊、是对不对？能够创造瓷器世界，光是你去思考瓷器世界能够从无到有，这个力量就很大。所以这个福慧两足的力量是非常大的。那如果你加上沉点劫所累积的，各位知道了，以前我看过一篇文章叫做复利利息的利啊，你看利息啊，你不要小看利息，利息3%5%10%，哇，如果10%20%当然很厉害，你不要说3%5%，每天多1%1% 啊，这样都是累积下去都不得了啊。所以你又有福慧两足尊，又能够长时间的累积，那个力量是非常大的。两足有情中最高五等伦、啊、这我开头讲过了、啊、后面我们就可以讲快一点，就是说这个人类就是两只脚，在人类群中他、啊、这个佛陀他已经是、啊、这个最高五等伦、啊、那这个六道、啊、五道六道里面只有人类他可以、啊、来表达他的感受，是不是爱恨情仇啊等等，所以那这个人类、啊、他在可以比较能够、啊、修行、啊、等等。那这个大觉者呢，他觉悟之后在人群中他是、啊、最尊最贵、啊、最高无上无等伦、啊、所以这我们当然要赞叹、啊、佛陀具足这样的福慧悲智、啊、都已经相契合了，所以当然要给他赞叹、啊、那这个佛的智慧佛的爱心、啊、他还普及四身、欸啊、就是这个胎生卵生湿生化生、啊、蠢动寒灵他都会、啊、守护、啊、守护众生、啊、所以五道四生的生灵、啊、都能够什么得到福、啊、文法都能够造福、啊、所以佛陀对众生都像自己的孩子一样、啊、一样的在爱、啊、在付出。那悲智、啊、悲、啊、那之前讲过同体大悲有没有？那无缘大慈同体大悲，那悲众生的苦难、啊、就是跟我们的身体跟我们心理都有密切的相关，是不是这样、啊、同体大悲嘛、啊、所以人伤我痛人苦我悲，不能众生受苦难也不为自己求安乐，这是什么？这菩萨佛跟菩萨他的心、啊、我们常常说菩萨心肠，佛陀的心、啊、菩萨的心就是这样、啊、人伤我痛人苦我悲、啊、这样。那这个福慧悲智通通都具足了、啊、所以他是两足尊、啊、所以两足尊也有这个意思啊，福德智慧都具足圆满，所以天人瞻仰、啊、那天人因为他在护法，我讲过了，就是说他这个大通智胜佛一坐十小劫，他这样在护法，哎，这些天人终于亲眼看到佛，这个佛出定了，哇，开口说法，所以这时候第一个受益的是谁？是天人、啊、因为 他在佛陀在定中、啊、就是大还没有这个大通智胜佛成佛前在定中有没有？他们就复法，那现在初定说法，所以天人当然是用很尊重瞻仰的心从下往上注视，仰头注视，这样恭敬的心叫瞻仰。好，而且大家的那时候 在法会现场的人每个人心都很欢喜啊，很快乐啊，叫心庆敬德度脱，哇，太高兴了，因为这个大通智胜佛初定说法，这个法虚空法界的道理都融合在一起啊，那而且你看因为天人护法嘛，所以他第一一定是为天人，就天人说，然后他们就先听到了，所以这些天人都什么全都很欢喜很心庆啊，
那人人的心都心开一解啊。那这样的话就要传传传。那所以上人在讲到这里，注意他有个转折啊，因为天人玩的不是众生吗？那这个天人人人的心心开一解，那法要传，人间菩萨的道我们了解，我们也要传，对不对？那是大同至圣佛那时候在讲那时候的状态。那么现在回到人间啊，人间菩萨道我们要了解要传，那上人就刚好举什么，举这个南非的例子啊，我有用南非的图啊，对不对？南非绿色的这一块啊，你看它的这个首都约翰尼斯堡，就约堡，现在叫简称约堡，有吧？它的靠海边东边这边有个德本啊，德本往下有没有看到东伦敦？再往下伊丽莎白港啊，那德本的志工啊，他们就要到这个伊丽莎白港啊去这个传法，那会经过东伦敦，那顺便东伦敦那边也去传法啊，还有去那附近啊，这个有因缘的地方就要去传法啊，那这个。他们就开着一辆这个老爷车啊，就去了啊。就一开始开，哇，这个走错路，而且大家吵来吵去啊，说有人说要走这里，有人说要走那里，就不合啊，啊，就走错路。好，那后来又重新再走，又走错路，哇，那这是很惨。所以后来他们只好什么，这个静下来啊，因为他们要开车啊去，那这个走错路嘛，大家这个觉得啊走冤枉路，心就浮动。心浮动呢，那大家各有各的想法，当然就这个每个人心里就不爽。好，就第二次又迷路，他们就做了一件事，停下来静下来，大家反省啊，为什么会开错啊，是不是我们的心已经不合了，应该是有这个。好，那所以大家反省啊，师父是怎么教我们的，师父叫我们要和和互协啊，那我们有做到吗啊，大家也挺都很惭愧啊，就自己坦诚自己的不对啊，我不对啦，我比较冲动啦等等，只好大家什么双手合掌啊，弯腰鞠躬，彼此忏悔，这样心平气和，就贵人就出现了。加油站有位老人他出现，他就去问那个老人啊，以前我在国外也有这个，在加拿大也有这个迷路啊，开错路，然后哎不是开错路啊，搞不清楚怎么走啊，哎到加油站去问路啊，就问到了啊等等。好，所以贵人出现了，就跟他讲怎么走走，后来就走到了，他走到那边已经这个半夜很晚了，因为就中途耽搁了嘛。好，那他们这一段我也很快带过去啊，他们有迷路不合，刚刚那有彼此忏悔，就他们来到一个治安不好的地区啊，是称为危险地区啊，这个忘了把那个城市的名字打上去啊。好，那这个好像叫什么什么城的哈，那这个地区他觉得这个地区治安不好很危险，这才是我们要度众生的地方，所以他们就在那里住宿，而且很节俭，克勤克俭，刚好就借住一个志工的一个亲戚家。好，可能那里就很简陋嘛，那这个后来 他们因为这个只要补贴水电费，后来他们要给他涨价，这个他们就很省，想说那就不要，就没有冲，不要冲凉也没关系啊，等等，因为他们有在熏法乡嘛，听过，有时候去灾区啊或干嘛，没办法冲凉啊，就忍耐啊，所以有坚忍的智慧，但是有坚定传法的心啊。上人说他们是真的在帮助人啊，这苦行僧啊，而且他每天早上坚持熏法乡啊，那法路心、法路行都有啊。那因为要渡人，他们有邀请当地的志工也来熏法乡，就来熏法乡的志工哇，遇到抢劫。甚至要强暴，哇，这个当然是这个没有成啊，可是有点惊险啊，赶快去报案。那这个女众赶快跳到那个这个烂泥巴池里面去啊，等等，所以全身脏兮兮的，哇，就是他们洗一洗，同样的又来听法，所以上人听了就很感动啊。他说，在那样危险的地方，能够将种子培养的那么成熟啊，这个是很不简单的啊，所以这个。上来就举这一段啊，给他们赞叹啊。他说：“你们想啊，这是不是的人间为了要弘法，为了要撒播爱的种子，为了要净化这个人间啊，不顾自己的安危，走入这种危险的地区啊，到很贫困的地方去引导众生呢？好，他们虽然没有什么钱，但是用力气来做。听法之后，行菩萨道啊，接近佛性。上来说，在你看我把话起来，在我的心目中，他们一尊一尊都是菩萨，他每一尊都是什么最尊的四雄啊，
每个人都是最尊的师兄。若说到他们，我真的打从内心、是真正的欢喜、让我很尊重、就像佛佛一样，上来给他很高的这个赞叹跟评价、所以他们这个是我们要学习的。这种坚定的心、为法这样坚定道心，法听进去他们都真实的受用，不会受外面境界的摇动、这样就是叫做福慧悲智两相契了、福慧具足是不是很令人感动？所以他们做到这样就是无伦比、让我很敬爱也是很欢喜、所以南非的这群菩萨、真的是我们要学习的对象、来看昨天的文，怜悯劳役诸天人民重说偈言，世雄无等伦百福自庄严，得无上智慧愿为世间说。看今天的文，度脱于我等及诸众生类，为分别显示令得世智慧，若我等得佛众生亦复然。度脱于我等及诸众生类、自成其愿，佛慈救脱我等及诸天人民一切众生类，自他同法意、所以这个佛因为他有大慈大悲、大智慧，所以让天诸天人民、还有一些众生都得到、这个法意、为分别显示令得是智慧，与之分别显示地理明了开示，令诸天人、众生得如是真实智慧、所以这个分别就是为什么为诸天啊，就是人啊众生啊等等来分别，那智慧呢就是这个真实的智慧、这个大智慧、这个菩萨道真实法。愿世悉谈随机开显真谛法，令我等闻解思修令得是智慧。那智慧怎么来？智慧因为佛陀说法它要符合世悉谈、随机待会就知道了，第一个悉谈世界悉谈就有随机的意思、那这个开显真谛法像第一悉谈也有开显真谛法的意思。那令我等闻解思维，你能够、符合世悉谈就能够让众生闻解思维得到这样的大智慧、智慧就是什么？自度修福就五度，我们知道六度、六度最后一个就是 智慧嘛。那前面五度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你修福的话最多就是得到这五度、那你智慧其实就涵盖整个六度了、你前面五度都有了，这个福服你去这个付出、去执服，这五度都可以修到。可是智慧呢最后要有个智慧、大智慧、来统筹来贯穿、等等、所以智慧即智度。那佛陀他有办法用这个世悉谈、的这个符合世悉谈原则的说法，悉就是待会讲、普遍、谈你看谈思啊、布施啊，就法布施，你看布施不是有这个财施法施无畏施等等、所以这个世悉谈一开始不讲过，来看悉谈的意思、佛以此世悉说法、遍施一切众生、悉就是普遍的、让所有的众生都能够得到法，能够成就能够成佛。悉谈古意成，古意为成、就成就的成，为此为以此世法成就众生之佛道。所以悉谈就是什么？普遍的能够把这个法传出去、来成就众生的佛道。所以我前面那个图不是画一个、成就众生、对不对？让他什么成就众生，让他能够得成佛道、那这个世悉谈一开始我讲过了，我这里再念一遍帮大家复习就好，就不解释了、一世界悉谈，由于众生根器浅薄，故佛随机所欲要闻，未知次第分别而说法，令生欢喜，是名世界悉谈。二、为人悉谈，佛欲说法必先观众生及其之大小数因浅深，称其机而未说之，令生正信增长善根，名为人悉谈。三、对治悉谈，贪欲者教不净观，嗔恚者教修持观，愚痴者教观因缘，无明诸病说持法要，故名对治悉谈。四、第一义悉谈，
为佛之众生善根已熟，即为说法，令其得悟圣道，是名第一悉谈。所以这四个一开始讲过了，所以这里就不讲。若我等得佛，众生亦复然。若或我等得成佛道，于众生类亦复当然，为菩萨于诸梵行精进无怠，则为诸佛之所摄受而不舍。所以这个能够得佛的人，就是像菩萨一开始你有发心行菩萨道，对不对？于诸梵行精进无怠，就是很精进，不断的精进，没有懈怠，这样的话就可以逐渐成佛。那也希望去度众生啊，对不对？当然是不舍众生，所以希望众生都能够得成佛道。来看一下这些十六王子向大通智胜佛请求这个让大家能够听到佛法。那天人他当然先听到这个佛法，有没有？因为他护持佛法，那所以大通智胜佛出定的时候，天人就听到了。那天人虽然享福，也有福尽的时候，会有五衰这个象限的时候，所以他知道说，过去生他福很强，生在天堂，可他觉得他福落尽了，那这个有时候也会堕落啊。所以天人也是有所畏惧，他当然会有所害怕，他希望赶快能够听出真理，也能够修行这样就不必再来轮回了所以他说，若我等得佛，众生亦复然那希望他能够得佛希望众生也都能够一样那不只是我听到那希望世间的众生都能够听到，人人都有机会生在人道跟天道，因为生人道就有佛法可以听嘛，生天道可以享福。那因为生在其他的这个道除了这两道以外，其他的道都是一些恶趣，就恶道那我们听到法就能够修行将来能够成佛。所以为菩萨于诸梵行精进无怠，精进就是一点都不敢懈怠，就是为了什么？度众生，这是佛陀来人间最大目标。所以佛陀来人间最重要就是什么？要这个众生无边誓愿度以大士因缘出现一事，希望度到众生那不论是过去成典劫前的大通智胜佛或是现在的释迦牟尼佛，还有未来这个的弥勒佛就是当来下生的弥勒佛一样都是这样走过来的那上人说，说不定南非那几尊菩萨也是就是诸佛来人间，为了要度最贫困、最险难、最危险的地方的这些众生，他们就投身在那个地方去付出。所以这个也讲得很妙这个有弦外之音而且这有启发性大家可以自己去体会。总而言之，因缘果报我们必定要相信，世间是苦我们必定也要相信这我们是很相信所以苦难人间，希望要有爱的人生来发心立愿，身体力行。所以上人最后提醒我们说什么？就是这个要有爱的人心，要发心立愿，发大心立大愿，要身体力行菩萨道要把四悉用四悉檀来说法传法就对了感恩，愿做上人的助教，广传净思妙莲华，感恩。